目前制造业的这些工作人口已经流失了4万多人，为什么几万人流失？第一个，没有新的投资；第二个，很多的制造业要不就是离开台湾到了大陆或是其他地方重新职业，那就把台湾的根就拉掉了，这样的话没有就业机会。另外还有一些是离开也离开不了，在台湾他的工作量越来越小，他的单子越来越少，他萎缩了，因此他必须要裁员。最坏的一种状况就是他干脆把他的企业就收了不做了。台湾的制造业占的经济比重只剩下20-30%左右，人数已经萎缩到相当的极限，现在又少了4万多人，就是一个明确的衰退的一个迹象。目前的情况已经很不理想了，继续下去的话，台湾的制造业可能会面临更严重的问题。一个没有制造业的台湾，怎么会有强大的竞争力呢？